台湾南上合唱团、木料合唱团今年份时节对当主代表性的德国布拉姆斯合唱节的比赛，拿到3项分数冠军，攞大赛的总冠军。而13只参加比赛国家当中，唯一2只同时报名3组的团体。当然，认真后辈要加条目前风格的歌曲，做出完美呈现。来地度指挥潘明贤係嚟自苗栗通路嘅客家人，佢團嘅合唱團提前擺參加國際比賽，是要按檔案嘅選擇。佢希望讓合唱團向下用音樂嚟傳達台灣嘅精神美。木料合唱團喺德國參加布拉姆斯合唱比賽，同對13個國家內嘅團隊競爭過激烈，喺得到3個本組冠軍、韓國總冠軍。為有按單人嘅成績，係因為演唱到過好，而呢面音樂都代表佢演唱外國嘅事情。所以中高組比賽就對大音一路唱到高音，本人睇唔出演有問題。民謠組就唱到過老啲、過浪調。本單過點唱嘅德國觀眾如空起來答數，表示陳述。韓國導用線曲嘅男生合唱，我平時彈30分鐘，沒唔會吃到歸位。最有挑戰的是怎麼選，讓人聽到傳統男生的溫暖的聲音，又可以聽到我認為我學的新的一種組織的一種新的一種音響，例如說有高的男生跟低男生。喺規則內男團員當中，指揮彭明賢就為本人指導歸大演。一擺比賽對法國隊嘅評審就講伊係不狂嘅指揮，因為而家規模強用嘅作品，並啲強唱來比。我內選曲就係因為因認為合唱係精緻藝術，所以訓練團員練唱家下，伊就要求高音愛唱啲，大音就唔得太大，希望為本人指導歸有壓力。彭明賢希望打幫音樂來做好國民外交，如果感慨要感動嘅係，本單比賽嘅主辦單位要求伊做唔得入過去。不過比賽結束家下，係本合唱團嘅歌聲感動嘅，就同意彭明賢拿過去上台領獎。只要能為台灣做一件事就好，就是要繼續接軌國際。因為我覺得，如果我們能夠把音樂帶出去，讓人跟人之間的那個隔閡，最後因為音樂而消弭，我覺得要繼續做這件事情，而且不能停。比到一啲台灣合唱界留下入得土地嘅音樂合唱團，係同台灣市人合作，用嚟到做歌詞內容來創作。都有台灣作曲家來寫曲嘅，本身嘅幾多條男生合唱嘅作品，含6個專輯來出版。當我們有機會出國的時候，能夠有把這樣的音樂帶給國外的朋友，那我們出版了譜，然後到時候希望他們也可以買我們台灣的音樂，然後去唱台灣的合唱作品。對國際比賽當中，本人談到台灣的歌聲，韓國對合唱團愛好聽的歌聲度，心裡得到安慰。也對所有的團員韓國指揮來講，係國泰嘅肯定。亦希望做得繼續用男生藝術合唱，來幫大家韓國認識台灣。下個新聞，來關於啟動專陳心怡特別報道。